Thank you， 你被我发现，一个礼拜穿了四层 Uniqlo 的衣服，根本就是给 Uniqlo 打广告，我要告你后广告。哇、wow. ！你每天读网友留言的时候，故意给我们看苹果手机，我又告你后广告。哇、wow.。여러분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 Dan 10月1号一位网友向国民权益委员会提出要求彻底调查穷古德后广告疑惑而该件也转移到了韩国公正交易委员会这位网友表示穷古穿了亲哥哥经营的品牌的 T 恤开了直播然后过了几天又穿了同一款式不一样颜色的 T 恤后上传了自拍照狂谈虽然呢是名副其实代表韩国的顶尖男团当穷古上传照片到 SNS 上的时候就算没有分享自己的使用经验没有要求粉丝们购买只是让产品露出也能创造出想象不到的销售收益这是破坏了自由市场经济秩序的重大案件，希望公正委能彻底调查并处罚这件事情。穷古发一杯牛奶照片让美国牛奶销量飙升穷古用的香氛蜡烛穿个衣服也缺货甚至之前还推荐了一个沙拉店家也在下面留言感谢了所以这些都是后广告按照黑粉们的逻辑穷古是不是只能光着身体穷古的黑粉们这已经算是犯罪了用这种谣言拼命想毁掉一个人不是罚款真的要让他们坐牢才可以到现在穷古穿的衣服吃的喝的用的每次都瘦光了怎么没去检举后广告呢傻就是嫉妒自己没有这样的弟弟吧但是最好笑的是这些疯子们没去查的话粉丝们还不知道穷古哥哥在做什么实业有什么品牌不是真的很好笑我是旁摊粉丝也完全不知道黑粉们反而给打广告了没有推荐没有要求购买只是穿了也能成为想象不到的广告所以就是后广告这是在说话还是放屁放屁但是也有这样的留言就算别的东西是自己喜欢所以穿了用了推荐了但是穿亲哥哥的产品上传照片不管谁看也是后广告不是吗那韩国女首富已不仅使用 Galaxy 手机的话是后广告吗希罗酒店集团总裁已不仅是三星集团总裁已经用的妹妹然后最重要的是公正交易委员会的关系人今天对媒体表示以目前为止公开的内容来看很难说穷古是后广告决定后广告最重要的因素是否有欺骗观众穷古根本就没有提到什么所以很难认定为后广告只是单纯穿戴是不会违反相关规定的黑粉们就是没脑袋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宽魂目前正在拍摄网络剧《마녀상정리우푼더여자친구예定10月3号在 IG 现实动态上传了两张照片여자친구인员마녀상정所有的演员以及工作人员真的超级感动大哭然后另外一张照片是两个辫子的美女什么时候长这么大变成魔女了呢公主在哭因为太感动对여자친구成员们为了예定送了咖啡车我的女友们我为什么在哭呢都解散了孩子们的关系还这么好真的好欣慰看到上面写着여자친구인缘有点催泪好暖谢谢小女友们我爱你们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Shiny Key 结尾的秘密这是 Shiny Key Bad Love 的结尾部分大家看出来有什么问题吗有纸花进到 Key 的口中 Key 把它藏在舌头底下了哇可可到底是怎么藏起来的真的太惊艳了果然结尾妖精就是不一样啊超可爱可可啊一拍完就赶紧吐出来的样子太好笑了宇宙帮忙的结尾妖精好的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拜拜